各位韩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胖叔。说到飞利浦的 Dreamstation ST30 呼吸机好多人认为它是一个30个压力的肺病机，用于治疗肺部通气障碍的一台经典机型，但实际上这种认知是错的。如果您或者家人有打呼噜和睡眠呼吸暂停的困扰，胖叔可为您义务提供远程睡眠监测服务。这款机器既可以用于肺部通气障碍，实际上也可以用于睡眠呼吸暂停，而且是一款非常不错的双水平呼吸机。可以说，这个呼吸机是一台全模式的呼吸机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我知道用于 ST 模式治疗肺部通气障碍的时候，其实它是一个硬压模式。我们一晚上的打呼噜的压力其实是变动的，并不是一成不变的。但 ST 模式是明显没有办法去满足这个功能，因为它的吸气压和它的呼气压是固定的。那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？飞利浦有一个比较棒的功能，叫 AAM 功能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了解。它通过这个功能就能解决这个问题，它可以控制最大的呼气压和最小的呼气压的区间，还有压力支持，来自由变换这个吸气压和呼气压，根据实际情况来中压，这样就像一个双水平，跟双水平的模式一模一样。而且在使用过程中，你像我们其他的双水平的睡眠机采用的，比如说 Out 模式Out-S 模式其实是双水平全自动呼吸机。它们一般的话都是通过最大的吸气压和最小呼气压的区间，通过压力支持给出一个固定的呼气压。在用的时候，实际上会有一些顿挫感，但是通过呼气压调整，对于这个重叠综合症还有重度的睡眠呼吸暂停患者，它的舒适度其实会更高一点，对这一类的用户相对比较要友好一些。如果您有做过多导睡眠监测，胖叔可以将您真正看懂专业报告，并提供合适的解决方案。关于如何去调试 ST30 用在睡眠呼吸暂停中，胖叔下一期会用视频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讲解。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。